创办人其实对于这个健康医疗产业都不遗余力啦。大家应该记得说他在选举的时候也提出了大健康产业这些事情哦。那原则上，其实在选举结束之后，他其实一直在琢磨就是大健康产业这部分。他对于这个预防医学、医疗都非常有兴趣。那我们其实也一直在做这方面的研究跟探讨。那这次也是因为看到这个疫情越来越严重哦，那再加上说，因为他本身是一个国际级的企业家，那有很多朋友也来跟他建议，就是说，其实，在疫情这么严重的情况之下啊，医疗设备最缺的其实就是呼吸器。那以鸿海这么这个高精密的这些技术来讲，是不是有可能可以协助制造？那原则上，因为他在国际间认识的朋友很多，彼此互相认识跟牵线的情况之下，他也认为说，强强联手是有必要的哦。就是说，这次在鸿海的一些制造能力是在国际上毋庸置疑的，所以希望能够在最短时间之内，他就把这个就是把这个一起联络上来，然后让鸿海跟这个相关的这些厂商能够接触，希望能够在最短时间之内把这个呼吸器制造出来。那原则上，我们就是希望说能够在地生产、在地交货。那在这一方面的情况之下，台湾主要负责的还是有关于这呼吸器的开发、制造还有研究。我们生产的跟一般 ICU 在用的那些是不太一样的，这个比较像是普遍型的，大家都能够使用的、能够上手的量或者需求比较大的，所以希望能够在舒缓疫情的前提之下，减轻第一线医护人员的压力。那么关于创造的产能有多少，还有生产时程，可以跟我们分享吗？这部分比较属于公司端的，我们比较不清楚。但是原则上，我们也很密切的跟相关的厂商一起来联系哦，希望说是不是能够在最短时间之内把这个呼吸器能够生产出来。那秉持的原则就是在地生产、在地交货，最短的时间把它做出来，然后舒缓一下这个对疫情的需求。我们原本是希望说把旧款的拿来，是不是能够来研究一下看怎么弄，但后来发现有一些零件上的确是比较旧了，我们真的是也没有办法去解决，所以与其这样子，我们就开发一个第二代。所以刚刚才特别提到说，在开发第二代的部分，其实我们必须要更花心力。那现在等于是日以继夜在做这件事情，也希望在最短时间之内能够完成。所以目前遇到的困难就是大概说，就像你刚刚提到的，就是台湾也没有一个比较知名的做这些事情，都是仰赖进口。所以如果可以成功的话，我觉得这对于台湾未来的医学上也是一大福音。那其实创办人一直在着重的也是在预防医学的部分。如果说在健康医疗部分能够在这一次呼吸器能够成功的话，真的是尽了很大的心力。